如果你要问我哪里的山水更能够抚慰人心的话，那么答案一定是贵州。而进入贵州的旅程便从肇兴侗寨开始，繁华外市井处，古镇里最是人间。闲观小桥流水，慢品人间烟火。这座侗族古镇需要你用心来品读，用一生去回味。漫步长街古巷之中，时光不知不觉间也变得慢了下来。在侗寨大门处体验一场蓝门酒，在侗寨文化中心体验一场非遗蜡染。夜幕降临后，围着篝火聆听一场侗族大歌，感受着侗族人家的热情好客，慢慢去品味侗族的文化风情。薄雾笼罩下的家榜梯田，好似人间仙境一般，充满了神秘的色彩。沿着田间漫步，时间仿佛在此刻停了下来，只剩下眼前唯美的田园风光。而在那崇山峻岭之间，还藏着一个世界级的科技瑰宝——中国天眼 FAST。宛如一口巨锅的 FAST 射电望远镜，凝视着浩瀚的宇宙，引领着我们去探寻宇宙的奥秘。都匀毛尖的一缕清香，带我们来到了都匀罗斯可景区。在这里，你不仅可以欣赏到绝美的山水美景，同时还能够亲手采茶、炒茶，感受一片嫩芽是如何成为杯中的香茗。在碧洁的群山之间，百里杜鹃以磅礴之姿肆意绽放。红的似火，粉的如霞，白的若雪，漫山遍野的花浪翻涌成海，微风拂过，花香盈袖，每一帧都是大自然的绝美画卷，每一眼都让人沉醉在这春日的浪漫诗篇里。所以你还在等待什么？趁着春风正好，阳光不燥，赶紧收拾行李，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吧。